沈浩成，你是在开飞机吗？小猪仔，你看爸爸，你在干嘛？沈浩成，前面是跑道前面是跑道啊。你要开飞机开到哪边？开到金门吧。你要飞去金门吗？还是你要飞到远一点的地方吗？高雄。飞到高雄都很近他说要飞到高雄，还是？我们让他先飞到高雄。还是要飞到日本？好 ，attention。attention 就是注意注意。没有，那个椅子是固定的。飞机展开就叫。来，沈浩成左转，假装那是右转，又左转，又右转，然后再右转。这个都不会动。好，你再右转啊，把你右转，就假装我们在开飞机啊，快点，方向盘往右，方向盘往右，你这是往左，又往左了，往右，往另外一边，又往右，哦，好，回正，哦，你转一圈哦，飞机360度旋转哦。沈浩成，不要这样用旋转的。